来买几个包子先，六个红糖，六个花生芝麻，花生芝麻要这个白色的就可以了。哦，一共多少钱？刚才已经转钱了哦，买好了，12个18块钱。大家好，我是杰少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先赞后看好习惯，也欢迎新来的朋友订阅我的频道，并记得打开小铃铛哦。非常感谢朋友们的支持。刚刚呢，我们过这条巷子里面来买了这个包子，拿回去做早餐吃，一共买了12个，花了18块钱。然后现在呢，我们打算再去买一点水果吧。我们要去哪里买呢？去路边呢。路边像之前那里可能会比较便宜一些哦。嗯。那好吧，我们现在就出发。路过这里，看到这里有做核酸的，我们停下来顺便做那个核酸吧。做了，然后可以进菜市场这些地方。我们的车骑到这里，前轮咔咔咔咔的响，好像要坏了感觉。然后前面这里刚好有一个修车的，想开过去给他们看一下怎么回事。帮我看一下我这辆车前轮咔咔咔的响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反正刚才骑的时候突然一声咔咔咔的，不懂卡到哪里去。首先一个。这个轴承松了，松了，可能是个钢圈不得，这个只能拆出来看才能下结论。哦、换轴承不值钱，25块，我换钢圈的话就100块。啊，这些卡的，这些卡卡的。那你帮我看一下呢。车出来那还是可以，这个还够挺。那换这个佛珠多少钱？换那个25，25是吧？嗯，就是这个坏了，换里面这个25块钱，怪不得卡卡的。哎呦，就还没卡死，你一摔跤你就不好了。刚才其实有点突然停下来，想摔跤了，但是他还能走，不怕。我们的车已经弄好了，还好不是大问题，小问题，一个小零件有问题，花了25块。我们现在继续走，继续前进。红薯、地瓜，不是吧？这么便宜啊！我也是紫薯的先。红薯便宜了1块钱。果然还是路边摊的东西便宜，但是就是怕不够秤。阳光玫瑰6.8块，哇，这么大！哈密瓜10元一个，13元一个，15元一个。外面的是10元一个，那里面的里面15。这个小点，这个是最大的。能买吗？瓜是一样。我就怕不甜。马上开给你都得。这个量就关了。这个应该没事吧？不要紧的，你看这个是绿的。嗯。种花比的瓜都甜，要多少个呢？就要一个的了。嗯。葡萄3块白一斤，玉米10元7个，哇，前面那里香蕉1块钱一斤，但是好绿哦，感觉不是很好呢。再看看吧，这个我感觉不是很好。这里有枣，很甜了是吗？肯定甜了，5块一袋。
如果快点一袋啊，对，买两块钱一斤是可以选的吗？啊，自己选两块一斤，自己选两块一斤啊，对，你要多少你就选多少。要成袋的吗？要一袋算了哦。嗯，对，一样的，我就这样装起来的。五块钱一袋是吗？可以尝一口吗？可以，随便尝，随便尝，随便尝。你自己选的话，有耐心的自己选，就两块一斤的得了。我装袋的话，我就五块一袋。没，我那也都算了。哦，这袋也得，这袋也得。买了一袋枣子，很甜的这种。枣还是蛮贵的，现在呀。对呀。所以这种买比较划算嘛。一大袋五块钱，前面那里又有香蕉，哇，这个可能会好一点，买一点吗？南宁最近呢、啊，就水果便宜了，蔬菜啊、肉类啊都涨价，好猛哦！所以现在出来买水果回去当饭吃算喽。哇，这里冬枣五元一斤，刚才我们在那边买。五块钱一袋，哇塞，这个苦瓜这么好，五块钱四条，来，哇，好大哦，苦瓜五块钱四条了，可惜我们苦瓜前段时间已经买了，还剩下两个。我们在路边这里看到这些瓜类好便宜哦，但是蔬菜就是绿叶蔬菜为什么那么贵呢？可能这个季节都是瓜类的多，蔬菜绿叶蔬菜比较少。哇，那里好多人，西瓜，西瓜十元一个，可是我们又买了哈密瓜，哇，这个西瓜那么大，哇塞，一个西瓜都有十几斤哦。才十块钱一个，多少钱？十块是吗？十块。哇塞，这西瓜也太大了！哎呦，炒一斤20斤啊！20斤啊！差点掉了，哪地方这哥们？哇塞，10块钱那个西瓜，应该有20斤超重的。对呀、啊，都放不进了，怎么办？大家看，我们刚才去外面买水果回来了，看一看有多少，应该也没那么多，因为这么大的个西瓜，花了10块，然后这个香蕉一大串9块钱，这一个哈密瓜也是10块钱，这一袋蜜枣5块钱，34块买了这么多东西，但是回到家以后我才发现这个西瓜感觉有点不对劲。要不然这么大的才10块钱，现在我们就切这个西瓜来看一下。咦，感觉好像也好呢，一切马上裂了，你们看，哇塞，哇，这么好的，我以为是有问题，天哪，哇，那皮好薄啊。对呀、啊，刚才这个绒的这个位置，这里是有一点，有一点应该是压到了，压伤了，但是整体还是很好的。
我觉得花10块钱买这个大西瓜值了，毕竟它是很好的里面的肉，哇，真的，哇。哇，好甜呐！真的好甜啊！我的天，这个西瓜起码有20斤，说真的。这个哈密瓜就先不吃了，然后我先放在那里吧。这么多，可以吃好几天了。这一串香蕉也是非常便宜的，大家看一下，也是这个皮有点磨到了，但是其实里面肉还是好的。所以这些一般都是在路边摊卖的，非常便宜。你看里面都是很好的，很粉。这种是我们本地产的香蕉，我们这边那边是什么镇来着？潭诺台镇，诺镇，全国产香蕉其中最多的一个地方之一。那离我们也不是很远。对，但是我们电动车去不了。如果电动车能去得到的话，我们都去了。所以在我们这边的话，香蕉还是挺便宜很的。便宜的，像那种1块钱一斤，还有那种品相好一点的话，也是2块钱左右，而且是零售哦。你想一下，从农民那里收购过来，可能也是几毛钱一斤而已哦。然后我突然想到，好像是昨天我看到新闻，大陆这边的新闻报道说，台湾。今年的香蕉滞销，说才几毛钱一斤批发价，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，所以我现在在这里也问一下台湾的朋友们，今年台湾的香蕉是不是也非常便宜啊？他这里是这样写的：台湾又见香蕉堆满山，缺乏行销通路。然后以每公斤5元新台币的价格协助去化。作为畜牧饲料，未来一周将什么持续关注去化情形，再做后续因应。批发价每公斤5元新台币，5元新台币相当于人民币1块钱多一点，那价格才5毛多6毛钱一斤。反正我们这边的水果价格大家也看到了，非常的便宜。台湾那边的话，我只是通过网络上去了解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真实的，所以我只能在这里问一下大家，可以在我的留言区告诉我，这个5块钱这么多。现在我们这边青菜呀、肉类呀涨价很厉害，但是水果就感觉越来越便宜了，那就多买点水果回来当饭吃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们本期影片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希望大家观看影片的同时，记得把广告也看完哦。非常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我想办法把这个西瓜给储存起来。